最新测功的数据显示，长征5号搭载发射的载荷组合体在轨运行正常，长征5号运载火箭首次发射任务取得圆满成功，转化并构建了新一代运载火箭。长征5号大幅提升了我国进入空间的能力，此次任务成功打破了我国传统现役煤油发动机3米35。此次首飞任务后，长征5号运载火箭还将于2017年中期安排第二次飞行试验，计划于2017年年底实施探月工程三期嫦娥5号的探测器发射任务，动力系统的5米直径、3米35直径和2米25直径的舰体模块，可通过模块间组合实施不同任务轨道的运载能力，协调绿色开放的发展理念。